疯狂的想要把罗老师给喂胖。最最最甜的那两集真的太甜了，就非常非常甜，真的是好甜，分分钟都在撒糖的。想带他们去一个这辈子都不能离婚的国家领结婚证。提问奇奇怪怪，发现可可爱爱。Hello，大眼新推荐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人员白鹿。好了，今天我就是。 这个采访的主持人现在我要来问白鹿问题了。心动放送，Oh my god，撩她，请用普通话、韩语各说两段土味情话。Gosh，你一定很累吧？一整天都在我脑子里走来脑海里，卡卡掉。你一定很累吧？一整天都在我脑海里走来走去的。哎呦，这还真有韩文韩文呢。p 피고하시겠어요 하루 종이 제 머릿속에서 아다니니까마의루길길길좀 알려 줄길길좀길좀 알려 줄래요 당신 마음로 당신 마음으로 가는 길하이퀄라粉絲三台請對下列粉丝留言进行回应 什么时候给我们唱《蜜糖》主题曲呢？现在，我来搜索一下哈，不在记的歌词。 What you want, what you like I don't mind Mountains I will climb Oceans I will cruise With no doubt I'm a silly moose Dying to the flame Willing for pain Burn my heart to dust Just to keep you warm all these crazy things I do for love. I think I'm tired. I think I'm bad Don't know how to feel. Don't know how to heal. 舞团露露子请求带团出道，我不是已经带带了 JBX 出道了吗？我跟高瀚宇跟肖烟。我想看零食开箱的 Vlog 很久了，爸，不吃零食了，谢谢。韩文小甜歌。哎、又垮了。 想看白鹿对鹿绒在线撒娇，哦就是不 <laughs> 要让我撒娇。希望你们多多看《半是蜜糖半是伤》，给蜜糖多多的爱啊！谢谢，我爱你们。星座手账，剧中将军每个时期造型有什么变化？请分享一些造型上的小巧思。将军总的来说应该就三个阶段的造型。 我觉得他在穿着打扮上应该不会花那么多的心思。他是一个努力工作的人，就像我一样。分别用一样糖果形容元帅 and 将军、杜磊 and 将军、元帅 and and 杜磊的关系。元帅和将军的关系，我觉得应该是柠檬糖，就是一开始吃是酸的，但是越吃越甜，越吃越甜。杜磊和将军棒棒糖,糖，就是越舔越没有，舔到最后一无所有。<laughs> 元帅 and 杜蕾薄荷糖透心凉的感觉，就是两个人的关系也是到达了冰点。哇，好聪明，真是个天才。第三个问题，对拍摄场地有什么印象深刻的事吗？雪中无言文那条街在白天看真的非常的不好看啊，怎么拍啊？怎么跟我跟我想象跟我想象的不一样？我说。 我天呐，那场戏很重要。然后一到晚上，所有的灯打，各种射灯，然后飘着雪，在镜头里面特别特别好看。我跟罗老师拍那场戏的时候，本来那场戏没有让他哭，但是情到深处他就哭了。然后我说你干嘛呀？他说我真的感受到了元帅那种心情。第四个问题，如果可以带元帅和将军去一个地方，想带他们去哪里做什么？想带他们去一个这辈子都不能离婚的国家领结婚证。 他们那么有钱，对不对？想去哪里去不了啊？还有我带他们去。哟，新言新语。剧中最有难度的三场戏是什么？原因分别是什么？第一场肯定就是我去我爸爸的灵堂那场戏。为什么这么快就？第 <noise> 二场戏就是那个招水之舞，因为真的。 章鱼嘴之舞，我在做最近很流行那个章鱼嘴之舞。啊，看，哎呀，憋笑我憋到我真的忍不住，完全停不下来。第三场戏的话，那就是元帅陪我回家见我妈，就见他的丈母娘，他要给我妈敬酒的那一场戏，那场戏也真的是笑炸。哎，怎么还是那么小气的人呢？ 阿姨、啊、相信你不会再做伤害君君的事情，以前的事情就一笔勾销了。如果你来给元帅和将军的故事设定一个霸道总裁文的名字，会起什么名字呢？竹马上司爱上我。呐呐 如果有人暗恋你十几年这件事在现实中发生，你觉得这个人是因为什么？基本没有人会暗恋我，暗恋十多年吧。我是一个很敏感的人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话，我一定能看得出来。我如果不喜欢你的话，会迟早把你的想法扼杀在摇篮里。 网友看到花絮和预告说，这才是成年人该看的，所以在这方面的拍摄是有什么故事吗？我跟罗老师真的是在蜜糖拍摄的过程中，我们会想很多法子去让这一对 CP 看起来会更甜一些，会更像真实的情侣，所以会加很多生活上的东西。我们真的为了将军和元帅很努力，我们很喜欢这个故事。有什么高能剧情可以稍微透露一些吗？大概就是二十集到二十一集那两集是最最最甜的，那两集真的太甜了，就非常。 非常甜，真的是好甜，三分分钟都在撒糖的。主演们不拍摄时，在片场最常做的事是什么？我每天都在给罗老师投喂零食，疯狂的想要把罗老师给喂胖。来，你问问他，到底谁,点谁的脸上？都想都想。 只要有我一杯奶茶，就一定有罗老师一杯；只要有就有我一份炸鸡，就一定有罗老师一份。就经常会给他分享零食，他也会分享给我。元帅的多种追妻套路中，你最心动的是哪种套路？如果现实生活中真的有元帅这样的人，不需要套路，<laughs> 我就跟你走，我跟你走，我跟你走，好吧。<laughs> 你认为元帅能打败杜蕾，最终抱得美人归的原因，除了保时捷以外，还有什么？保时捷，唉，将军风评真的被白白露给坏了。我觉得将军和元帅真的是，就从内到外，都灵魂深处都是惺惺相惜的。元帅是一个包容心极强的人，只要是将军做的事，他都可以接受。十几年如一日的爱，这样的人为什么不嫁呢？杜蕾<磊>，再见。哦。<laughs> 拍摄这部剧的时候，有原校园剧的梦吗？回到校园拍摄了。 感受是什么？圆了，谢谢。<laughs> 那天真的穿上校服的时候，突然傻了，就不会了。然后演完一条，中导就说：“阿伟能不能像一点高中生？”我说：“高中生怎么演？”导 <laughs> 演，我们已经离很远啦，想不起来啦。<laughs> 满足了，满足了，我至少是穿过校服的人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以后我也不会再做这个梦了，谢谢。如果为将军定制一个饭制视频，你希望是什么样的剧情？无论什么样的剧情，只要甜就可以了，开心甜。 如果是给元帅定制呢，霸气的回声啊，转身眼神，各种帅气超 A 的那种画面剪在一起，然后配上很燃的音乐。 无奈欠下的风流债，我太帅了万人爱，太帅了很无奈欠下的风流债，哈哈哈,哈。如果给自己放个假的话，想休息多久去做什么？想休息一个月，第一周出去旅个游，然后就在家里躺着看半《半世蜜糖半世伤》，拜拜拜拜！大家看我的视视频辛苦了，拜拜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 拜拜，爱你们，拜拜。